我是在大道野流来啊，野流风景区嘛，大家知。名声轰动是全世界啊，日本、美国的人嘛，拢会学来。大声听票啊，这入内底啊，内底嘛有少伊都通学做。要看风景就爱详细啊，海边嘛有学千里的。要看野岭路的风景啊，我都甲恁讲正经。这是石头公自然性啊，嘛有仙拖甲石岭。大位个人啊，嘛来甲我全工都袂看女王头。天光若来啊，甲下昼，大家都算甲寒哪流。大位个人啊，嘛来看，全工都袂看，照豆看，嘛有电影都互恁看，要做嘛也你我骨头酸。内底风景啊，淡有啊，迄嘛有啊，仙女甲石牛啊，嘛有四季都翻啊厝啊，海边都一只石头牛啊。要看风景就过山后啊，迄嘛有啊，西瓜甲龙头，嘛有少厝地个门口啊，二四后山是伫骨头。内底风景啊，有影水哦，迄实在都哪看哪顾水哦。嘛有石头讲个鸡腿啊，一只鸟甲喙开开哦。仙女家装是甲大吉，嘛有吉音乐啊加琴声，少少来看嘛才会知影。当念石头都有名好名，嘛有少年的青年党啊，嘛有石头的电风。这是有名讲，我才有讲啊，毋是好笑日本放风。这是天然啊，毋是做啊，嘛有啊，石头的因果。大家来看，嘛学落啊，但有野鸟啊，才有嘛别位无。老人听歌讲食饱子啊，囡仔听歌讲老头死。查某的落来听歌是求欢喜啊，迄查某的听歌大赚
钱哟。我对这讲要切拜呀，将这眼泪的将应带。你若转去啊，恁所在哟，迄大家平安啦，大发财哟。我对这是白切拄好啊，将这热泪这朋友哥，你若转去啊，恁地好啊，有闲啊，再来管你啊牛剃头，好啊好啊，我